疏散撤离的这个业务由我们水利局水土保持科来办理。那几乎这个汛期的时候都会遇到台风豪雨了，这段时间的疏散撤离就变成一个很重点的工作。那在莫拉克的经验来讲，那时候有发生在纳马夏，大家知道南沙罗发生28人的伤亡，后来国赔本来是后来驳回了，现在是好像变成我们要赔600万，所以说这部分的疏散撤离，像黄色警戒的时候，同仁公所同仁一定要知道，已经做好要劝导劝离，一定要在黄色警戒就要把保全对象的人通知到。那这部分的技巧，还有那个公所的一些通知的要领哦，那我们可能吴老师这边其实都在帮忙我们。那今天是我们又请我们那个吴仲明吴博士呢来跟我们更加跟各位来讲这是土石流的灾害的一些管理的一个课程。那接下来我们就麻烦我们这个吴博士来帮我们今天介绍我们今天的洗架的课程。那我们还是请我们的团队啊，我们这个防灾的教育训练都委托高雄大学的灾害主任这边吴秦明浩吴教授来帮我们做一些勉励。科长还有各位分组的那个同仁，还有市府的这个同仁，大家午安。那今天我想今天是我们例行的强化土石流这一个计划，每一年会办理的这个教育训练那今天这一个场次人真的比较多我们过去以往没有那么多的，大概每次班大概都是30个以内那今天大概有倍数的成长，那所以空间上面可能稍微拥挤一点，不过我想这样子也挺好大家其实可以一同听听，等一下听听其他人的一些意见。我想今天的课程我们是邀请到这个逢甲大学这个营建与防灾中心的这个吴仲明吴老师来跟我们做这个讲授。那为什么请到吴老师呢？因为他本身他的团队也是这个农委会水保局的这个协力团队，所以呢前一阵子我在他主持的一场这个专知会里面那我才知道原来他们现在有在针对一些实务上面各个县市遇到的问题那怎么去做一些政策的调整，或者是这个改善，那去收集大家的意见。那所以我今天特别请他来除了照本宣科的把我们土石流灾害管理这个比较基础的知识或基础的这个课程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因为我想这里面我看到有很多大概1半都是生面孔，可能是最近或这1-2年才开始承办这个业务的，那这个部分可能对你们是重要的。那另外一个部分呢，我想今天1个半小时或2个小时的时间，我大概会有40分钟到30分钟的时间是来做一个综合座谈。那这个综合座谈是要让大家有机会针对你现在各区的状况那实务上面遇到的问题包含疏散撤离、人数的掌握这个在这几次的台风豪雨事件里面，市长特别盯得特别紧的，还有就是我们的这一个保全对象的掌握的这些议题那可以透过今天这个机会，让吴老师给我们一些简单的或者初步的回应。那或许有些问题没办法回应的，也可以请他带回水保局再跟水保局的这些中央的长官们去反映。所以我想今天的课程主要的目的在这个地方。那我是不是在这边我就借各位的双手我们欢迎我们今天的讲师吴仲明吴老师。大家午安那谢谢我们那个教授的这个介绍。那很高兴今天我有机会来，其实我不敢讲说讲授，那个讲授表示什么？表示我讲的一定都是对的所以跟大家讲，不敢讲说今天我讲的都是对的，因为今天既然我们讲说土石流什么时候会发生那它的条件是什么？
他可能有学理的根据，可能在讲的是对的。可是如果讲到管理的时候啊，哈，我们就要看看说，哎，那这个管理是不是啊？这个管理的这个部分啊，哈，是不是有10个人，搞不好有7、8种以上的管法，啊，甚至有超过10种的管法，好，所以它就没有哪一个是一定是对的，而是说，现在我们讲做防灾是希望，不管是从中央、地方，哦，到我们的乡镇市区，大家是不是有共识，哦？那甚至大家分工，所以说今天刚刚那个吴明浩吴教授他所提到的，就是说我们前阵子其实也是开始在讨论，就是说像这样子的方式，是不是给让在进行这样的时候防灾工作上的这一些伙伴们，大家有一个可以比较好的、比较顺利的一个执行的一个环境啦，或是一些规则。所以，其实我反而是比较倾向，就是说，那如果大家现在有实质执行上的问题，我都欢迎大家提出来。但是10个问题里面我告诉你，我的回答搞不好没有1个。但是至少这些问题在于未来我们形成公司，我相信都相当重要。我想请教一下，你第1年接触办这个土石流业务的有没有？你第1次办？几位？我看一下，1位、2位、3位、4位。那你办超过3年的举手。办超过3年我，所以大部分人都是好，谢谢。其实办他超过3年，可能会觉得说，吴老师你讲的，我进前拢听要超生那但是因为今天我还是一样稍微再把一些东西我们大家再互相讨论一下那我叫吴仲明，目前在逢甲大学服务。那这几年大概就是诚如刚才那个吴教授所提的，就大部分都是协助水保局在做土石流防灾工作，尤其在社区。但是刚刚在会前，我跟吴教授在讨论，他说那水保局那些这个作业规定或者什么是不是我们帮他定的？我说没有，那之前都是他们自己水保局他们自己内部。但他说是不是成功大学？我说好像也不是，他们是做警戒值的研究。那今年刚好也是，我说他们的想法就是做了好几年这个土石流，我们讲说土石流灾害管理最重要就是那个警戒发布，一直到这个疏散撤离，大概目前所看到的这一些东西，那也有必要做一个检讨的这样一个事情的时候，那他们也目前我们今年做了一些座谈也进来，所以今天我觉得高雄市大家真的很认真，因为我刚才还看到我们上次做的那个邀请的那个民政局这边也都有一起来参加，所以其实我觉得在高雄市已经在这个防灾工作上是做的真的可以说是很好，因为我在其他县市土石流就是农业的事情因为以前这边可能高雄县还在农业局，他认为土石流就是这个农业局的事情，所以不见得会整个市是这样子，所以我在想说，高雄市这边其实应该相当的进步那今天大概我就依据这些简报大纲来做，但是因为刚刚有几位可能也是第1次来这里办，所以同样的我们也是从开始的一些观念，我们讲说，那我今天我要谈的是防灾，那我们在土石流上面我们要谈那什么是灾害？我想这个观念，土石流与土石流灾害这个观念我想如果大家有办过2年以上的，你应该就会分得很清楚，对不对？土石流跟土石流灾害是不一样的。那你今天所要防止的是什么？防止的是土石流灾害。所以你防灾上面你所要防止的是土石流灾害，不是土石流。所以你常常会面临到什么民众或是怎样来跟你讲说，我今天这个什么，这个户外没做啦，什么这个工程做的不够啦，等等，他讲的对不对？他讲的都对我告诉你，他讲的都对。可是你今天你要着重的是什么？着重的是当土石流灾害发生的时候，我要怎么办？就是我们今天坐在这里的人应该要去思考的。要是土石流灾害要发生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办？这个影片
是在南投新乡神木村的那个土石流的影片。那我记得那时候我刚才有提到说，我们这几年其实比较多的是我们跟社区的接触，做土石流防灾社区，或是做一些宣传等等。那他们那个在当地的土石流防灾专员看到这个影片，都告诉我说：“吴老师，我跟你讲，这个就是我们那里说，我跟他讲说我知道。他说你看这个土石流要来之前，然后水有没有很大？你看一下土石流要来之前水有没有很大？有没有？要来之前水有没有很大？没有，水没有很大。那他要讲说，每次这个如果这个下大雨的时候，看到那个溪水不见了，就是土石流要来了。但是如果等很久土石流不来，就要赶快跑。这个不是因为我们做了防灾之后他才知道，而是他的生活经验就是这样。那他讲这句话我印象中是10年前，他就告诉我们拿到这个影片的时候，他看到他就告诉我说，他们的经验是这样子，不是其实那这个呢，其实他就讲了一个我们现在要在做防灾工作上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我们讲说要依循的一个原则啊。土石流，他说他为什么会看到这个河水干掉，这个土石流要来？因为山上可能产生堰塞湖的崩塌，把那个河水堵住了，对不对？溪水才会干掉。那他等很久都没有来，表示什么？这个崩塌可能很大，所以他要蓄积很多的水啊。所以他说等很久没有来，表示怎样？表示这个冲下来土石流的量一下子下来的时候，这个河道可能容纳不住，所以它就要满出来。啊，满出来的时候，旁边就是社区了，所以就要赶快跑。所以他很简单的讲了一句话的时候，其实涵盖我们现在所做的这些事情。我们讲说，这个土石流冲出来，冲到那个房子，那个才叫土石流灾害。所以我们今天我们要预防的是土石流灾害，不是预防是土石流。所以在这边可能不管是，其实我记得我当年刚毕业的时候，因为刚才我自己念水土保持系，我记得我们学校里面教我们的就是想办法要把我们变成工程师。你看到这条土石流显示溪流之后你就要开始想办法，你要去这个调查、规划，甚至这个设计工程之后施工等等，这个就是工程师的做法。那从来没有讲哪一门课告诉我们说，土石流来的时候你要逃，所以没有太多管理的观念。所以我们今天我们要谈的，我们讲说，这个灾害管理，那你既然要怎么管理？第一个你要知道它什么时候要来。对不对？什么时候会成灾？可能会成灾的。那我要做什么样的措施让灾害减少？那我想大概就是这样子，这样一个思维。那当然很简单的，也有人，这个是我们常常在问的一个问题来，你觉得土石流灾害是自然灾害、人为灾害？来问一下单选题，你觉得是自然灾害的举手，觉得是人为灾害的举手。给想一下。来，我问一个，足侪人拢无起来，可能想爱爱困的来，我们做一下暖身运动。来，觉得是自然灾害的举手。觉得是人为灾害的举手。看我来看犹豫来，比较多人的确，这里就勾了，然后打勾一下，用自然灾害你如果有看我们的简报，你大概就看到。我们讲说为什么是自然灾害，所以。民众可能会常常会告诉你说，奇怪，以前你像我第一次去的一个社区是在信义乡的潭南村，在桃子台风过后，那我们去了潭南，知道下面的地利，那他就跟我讲说，吴老师很奇怪，我说怎么奇怪？他说我爸爸住在这里，我爷爷住在这里都没有土石流，为什么住在这里就有土石流了？我相信公所第一线的人员做防灾的，第一个一定是碰到民众民众一定这个问题绝对。10个里面，绝对会有人问你的，对他就会觉得说，我今天发生土石流，可能就公所没做好，就是你们可能怠惰了或怎么样，你自己也会被讲的心里有一点，好像是不是我们没做好？可能不是我，是我前面那一个，因为我才刚来这个工作而已，大家心里面可能会多少会这么想，是不是今天？可是后来呢，其实仔细去想，到底土石流是怎么发生？土石流灾害又是怎么发生？我们刚才讲说，它为什么叫自然灾害？
不是灾防法里面定自然灾害，它就是自然灾害。我们地球历史有多久？46亿年了。啊，台湾呢？台湾大家知道多久吗？大概差不多在6400万年第三纪开始。怎么产生的？就像这样子，板块挤压就产生了这样子。好，那这边是菲律宾板块，这边是欧亚大的板块，就这样挤起来了。好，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讲说，如果把地球看成是一个50岁的人哦，台湾可能我们讲说不要说满月，可能还不到1个礼拜。好，所以台湾现在还有没有在板块还有没有持续的在运动？这个台湾还有没有持续的在抬升？其实作用都在。所以我们会看到什么？像这样子的这个地层的倾斜、断层跟折皱，好，那每年平均大概根据地调所一些调查资料来看，我们会看到说，大概有的地方0.5公分，有的地方大概1公分，平均算0.7好了。那你也不要算到6400万年，你就算的比较近的那个蓬莱造山运动，大概400万到600万年，台湾应该有这么高的高山，可是没有，台湾玉山都还将近4000公尺而已。那将近4000公尺，其实跑到哪里去？其实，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我们大概就会去想说，我们刚才讲说，那个板块运动，讲说板块运动挤压的时候，我们会感受到什么？地震，对不对？啊，山上会看到什么？地震如果大一点，山上会看到什么？崩塌，对不对？啊，这个崩下来，那这个我们讲说下大雨的时候，好，下大雨的拍谁颜色有点不对。来，下大雨的时候，这一堆土呢，它就会冲下来。